Hello，大家欢迎收看丁问 TV。今天在商场的 food court 买了各种 corn dogs， 还买了韩式炸鸡和炒年糕，一起来吃一吃吧。首先来吃一下这个 original 的，热狗表面撒了一层白砂糖，这是偏甜口的，里边的香肠更像是淀粉肠的口感，味道呢中规中矩。让我来蘸蘸这个辣酱，哇，好好吃啊！蘸上这个辣酱之后就是神仙搭配，热狗鱼饼年糕一口闷。这也太好吃了吧！这个是马苏里拉芝士的，里面一定裹满了满满的芝士。哇哦，满满的芝士都拉丝了。它外面的外皮被炸得酥酥脆脆的，里面的 cheese 奶味十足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它的外皮还撒了白糖，所以口感非常丰富。喜欢吃 cheese 的姐妹一定不要错过这个哟，口感有点像炸年糕，很好吃。再来试一下这个狼牙棒热狗。它里边糯糯的，有点像麻薯一样的口感，再加上外面一层炸的酥脆的土豆，特别香。我觉得里边热狗肠如果换成 cheese 可以原地封神了。姐妹们看看，这不就是国内的旋风薯塔吗？说实话我在国内都没有试过，不知道是不是放凉的原因，它有一股油耗味，而且也不够脆了，下次刚做出来的时候再试一试，看有没有更好吃。建议大家现买现吃。这个年糕看着太诱人了吧，上面裹着满满的辣酱，年糕糯糯的，它的调味真的太好吃了，好辣呀，但不过一口一口真的停不下来。看看这个韩式炸鸡，上面裹着满满的芝士粉，里边鸡肉看着也很 juicy。 这个炸鸡好脆呀，被炸的里边鸡肉也不柴，很嫩，画龙点睛就是上面满满的一层 cheese 粉，再蘸着那个万能辣椒酱，绝绝子。今天的今日最佳我给了炒年糕和马苏里拉芝士热狗，果然芝士就是力量啊。喜欢本期视频请点赞关注，更多实用有趣的北美内容等你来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